人总得有个活着的理由。各取所需而已。打架能拉近感情，来，让我们亲热亲热。爱心之斧的正义冲击，就算失败，也要摆出豪迈的姿态。Double kill, quadra kill。走不通的路，就用拳头来打开。Unstoppable, 肩挑凡事，拳握初心。人生是场穷游。偶尔也需要暴走。Double kill, triple kill。离家太远会忘记故乡，杀人太多会忘掉自己。Killing spree, double kill。虚伪和无能是两回事，适应时代方可生存。不报安良是责任，行善积德是兴趣。命运什么的，哼，逃避的借口。恋爱和战斗都要勇往直前。Double kill。希望和奇迹是存在的。Triple。赶快胜利。接下来就是两个人的时间了。今天是对面的坏日子。天下如棋，一步三算，不做没有绝对胜算的事，一切都在计算中。Double kill。心怀恐惧，方能无畏。变形出发。不要爱上妾身哟。华丽又漂亮的生